295啊，这个阳提啊，这个阳提呢就很少用，还是很少用哈，诸位就看一下就可以了啊。阳提呢主杀虫疥藓哈，也是藓类的，好，这种使用的不多啊，那吃多了会让人家瞎拉肚子，好。296，这是扁蓄，注意看这个扁蓄长这个样子，好，好，看看这个药呢，也是杀虫，好，杀虫，杀虫还有皮肤病的时候使用，好，使用，那里面就是内服也可以，好，外敷。好，洗用也可以。好，组织洗身体，身体上的这个疥虫，好，这个皮肤很痒，长虫，好，那这个也可以内服。好，那这个很轻，你看，你看到它值非常的轻。好，所以我们排那个皮肤病或者去虫的时候，一钱就很多了。好，一钱就量就很多了。好，2000，那就是肚子里面你确定它虫很多的时候，好。那这种打虫的药一吃下去哈，大多数都是从大便排出来，吃完后会拉肚子啊，一上厕所哇一票虫排出来，所以现在赶快冲掉，吓死，好，好，那小朋友呢，肚子里面有虫，啊，那个我们检查的方式很多，第一个你看有虫的话，肚子会比较大，挺挺硬邦邦的，啊，第二个你把它下唇拉起来一看。啊，牙齿的下方那个牙龈的地方，可以看到很多的白色的虫卵，一样一粒一粒的白色的，它就长在那边。好，那眼白里面有蓝点，都是肚子里面有虫。